我现在在阜阳服务区，这是阳康以后寄宿北上去江苏。我的已经两个星期没有更新视频了，因为前段时间阳了，现在还没有完全康复，还在咳嗽。今天准备寄宿出发北上去江苏，给大家拍风景，拍江苏的农村。我现在在这个阜阳服务区，我在往前面走就是湖州，一直北上去南京方向，挺干净的阜阳服务区。这边是餐厅振兴鸡排，那服务区人还比较多的，都是回家过年的人。这是卖些特色小吃的便利店，今天外面是阳光明媚，15-16.7度的温度，这个微风吹得很舒服吧。啊，这个服务区前面就是一片山，风景挺不错的。这个服务区不怎么大，那人也不怎么多。现在离过年也只10来天了。好了，寄宿北上了，准备出发。